这起大火已经造成四名消防员殉职。那由于现在尸体几乎都是烧成焦黑，面容难以辨认，所以家属纷纷抵达殡仪馆采验 DNA。其中陈伯翰的妈妈哭倒瘫软，必须要坐轮椅。现场的情况，联系记者蔡敦颖。好的，主播观众继续带您来关心这个屏东高尔夫球场的这个火警呢，已经带走了四条消防人员的性命哦。那么由于他们被抬出来的时候呢，这个身上都是焦黑，面容都难以辨别的这样子的一个状况，因此呢，今天早上其实有很多的这四名的这个罹难者的家属呢，他们都有来到这个殡仪馆呢，要来采验这个 DNA 来比对这个遗体哦。那么其中最早到现场的呢，就是这个陈伯翰的妈妈哦，那可以看到他其实坐在椅子上的时候就已经哭到瘫软了，甚至是抱头痛哭的状况。到最后呢，其实在是负荷不了了，必须呢推轮椅进来，大家呢一起把他搀扶坐在轮椅上。那可以看到妈妈几乎是哭得相当的难过，那他的亲友们呢都纷纷的围绕在他身边，不断这个安抚妈妈的这个情绪哦，因为很难想象自己的儿子竟然会在救灾的过程当中就这样不幸罹难的。那么其实呢，妈妈在现场呢，从一开始早上就不断的一直在落泪，不断的在这个抱头掩面这样子痛苦的这样的一个情形，其实让大家看了是相当的不舍。那么由于这个陈伯翰这个消防员呢，他在分队里呢，其实也是深受大家的喜爱哦。那也很多同仁呢，也纷纷呢到他脸书去留言，说他其实是一个个性非常开朗，而且也是非常乖巧一个小孩，非常乖的还有男孩子。所以呢，当听到他的这样子的一个死讯的时候，其实大家都是相当的不舍。那么尤其是家属的部分，真的是很难以接受。那么目前这个 DNA 采验完毕之后呢，就是等待要来相验比认这个遗体的这个部分。那么以上是我们掌握到的最新状况，主播。立刻下载镜新闻 APP， 一手掌握新闻时事，尽善尽美，尽好新闻。